时间：透早6点、7点、8点、9点、10点、11点、中昼12点、下晡1点、2点、3点、4点、5点、暗时6点。总号室1点、2点、3点、4点、5点、6点、7点、8点、9点、10点、11点、12点。透早、中昼、下晡、暗时。订阅分享搁市集赞，多谢你的支持。